看看新闻网。周女士，能听见我说话吧？对不起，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请稍后再拨。试一下另外一个，他的重心是逐渐转转。这边还在连线，还没有连上。那么，周艾斯和弟弟的期盼能否换回妈妈？正当大家决定放弃之时，现场出现了意想不到的转机。好，我们再试试啊！叫妈妈，叫妈妈。周女士，妈妈，妈妈。嗯嗯，好。哦呦，这不容易，接通了。妈妈，你起床了吗？妈妈。喂。妈妈，妈妈怎么了？是艾斯吗？周女士，您两个孩子啊，现在来到我们这个上海东方卫视，我们一个演播室，在做这个节目。他现在就站在我的身边，我想问一下周女士啊，这个，周艾斯在中国达人秀做了一个跳舞的表演，很多观众都特别喜欢他。您在非洲看得到这个节目吗？当时播的时候我没看到，后来去网吧我看了，他的表现很好。孩子说的话，我当时真的是一边在看一边在流眼泪，我看了。但是周女士，刚才艾斯啊跟我说啊，说您，去年9月份离开中国的时候没说什么时候回国。您能告诉我们，您打算什么时候回来照顾这俩孩子吗？可能我需要点时间。您还是没有给我们一个时间表。您知道这俩孩子在中国生活，他很想念你。我知道。有一个事情我不太理解啊，刚才艾斯也没太强调清楚，就是您的先生或者是艾斯跟乐乐他们的爸爸去哪儿了？这个可能对我们这个家庭也是一个突然的一个变化吧，因为我们从8月份，我带着弟弟去看艾斯，然后呢，从8月20号开始，我们就一直都没有收到爸爸的消息，到现在为止，我们一直都是找不到爸爸，所以爸爸现在确实是有一些特殊的状况。我能不能这样去理解，他的爸爸不管是因为什么原因，他至少是算是离开了或者抛弃了你们母子和母女？我觉得在我还没有完全确定的这种前提下，我不能下这样的一个结论，因为我觉得对于我的孩子来说，父亲永远都是他们的父亲。对不起，周女士，也许我刚才的表达我忽略了现场的两位孩子的在场，我向您道歉啊。我觉得你是一个好妈妈。从刚才你的孩子的表现当中，我可以感觉到你是一个好妈妈，因为看到这两个孩子虽然不在你身边，但是他们不缺乏爱，他们其实很爱生活，很爱家人，然后也很懂得爱自己，觉得这是最好的爱的教育。半年来，第一通远隔千山万水的电话却没有带来期望中的答案，母亲无法回来的消息让艾斯和乐乐陷入深深的失望之中，但艾斯和乐乐仍不愿意放弃。在剩下不多的时间里，他们能改变妈妈的决定吗？那今天周女士有什么话要跟俩孩子说，或者乐乐跟艾斯有什么话要跟你妈妈说？我昨天不是跟你说的那个周然他们要来吗？你说你们在开玩笑，那就吓到我了。妈妈想给你一个惊喜，因为你不是想见他们吗？我觉得可能你的难过或者是你的忍耐之后的这种惊喜会让你受到更意外的更大的一个快乐，所以对不起，妈妈昨天给你撒谎了，对不起。没事，然后我今天特别开心，然后有个特别大的惊喜，乐乐来了，谢谢妈妈，谢谢大家。
好烦心。妈妈，我想你了，你快点回来吧。嗯，陪我和艾斯。妈妈知道乐乐的话是男子汉说的话，一直都是很坚强。好孩子，不要哭，快乐的生活是你们的原则，不要哭好吗？妈妈很快就会回来了啊，妈妈会做最大的努力，越快越快的回来。好，谢谢你，周女士，你给孩子以希望啊。但是我们也希望呢，这俩孩子呢今天到台上来，如果今天让你们给妈妈表演一个节目，你们会表演什么？我给妈妈准备了一首歌，是自己改编的。追求太大的快乐，我只要每天给妈妈说，妈妈你要多吃饭，你吃饭了没，你把你的饭拍下来让我看见你今天吃了什么，然后我觉得这样简简单单的快乐我已经很满足这样子。去了，奔腾剃须刀，剃须不残留。二零二八年了，新年快乐！二零，扭一扭，舔一舔，泡一泡。欢聚贺满年，只有二零二。眨眼间，年轻再现，兰蔻小黑瓶眼部基底精华，360度旋转按摩亮珠。冰凉一处，淡眼纹，去眼袋，亮眼周，双眸显得更大，更清澈，更年轻。兰蔻小黑瓶眼部基底精华，年轻双眸一触即发。清零专柜，兰蔻眼部专家呵护您珍贵双眸。法国兰蔻。25岁起有玉兰油多效修护霜，一瓶对抗7大岁月问题，细致嫩滑，总在年轻状态。同学会上他们都说过了25岁还像25岁，多效修护系列礼物，像在用心诉说想你爱你敬重你，你对我是如此的重要。费利罗乳水融入非凡的意大利灵感，一层精致，一层传承，还有一层特别的心意源自于你，让这个春节多一份温馨，层层心思更添真意。费利罗热水。嗓子干咳痛，一杯青侯利咽颗粒缓解症状，滋润嗓子。嗓子舒服吗？蔓延舒宁牌青侯利咽颗粒。礼物，像在用心诉说想你爱你敬重你，你对我是如此的重要。费利罗热水融入非凡的意大利灵感，一层精致，一层传承，还有一层特别的心意源自于你，让这个春节多一份温馨，层层心思更添真意。费利罗热水面膜级保湿，尽在欧莱雅葡萄籽魔力霜，丰沛抗氧化力，注入密集保湿面霜，水样质地，释放面膜级保湿，水润 Q 弹，全天候。葡萄籽魔力霜，你值得拥有。一面一切，暴龙眼镜。别人以为美丽全是靠运气，其实是靠好肌肤。就是 SK2 的人间水，第一次拍上脸，肌肤好像咕咚咕咚咕咚喝饱了水。坚持用神仙水，肌肤才会越来越细致。这种晶莹剔透是运气换不来的。
开始第一瓶神仙水，14天发现你的晶莹剔透。15年前，公牛改变了插座，今天公牛不断开创儿童防触电、防雷、抗电磁干扰科技，为中国10,000,000家庭提供更全面保护。公牛插座领导者。帅炫迈烤香肠，你高音能飙多久？炫迈嚼多久，我就飙多久。全新Stride炫迈口香糖，美味持久，久到离谱。马老孙回来了，回来了，回来了！模仿秀那是一绝，马三立、赵本山、郭德纲，有请我的启蒙老师。我只能说，他作为男部太差了。我只能说，你作为女部实在是太差了。他还有一个搭档，确实比你要合适。啊，我不需要他。轮椅没有限制我任何行动，这不算我欺负的。1、2